大家好，我是光哥。今天用白菜搭配豆腐分享一道好吃的下饭菜。这种做法很多朋友都没有吃过，更加没有看过。首先准备2块嫩豆腐，我们把豆腐给下刀，这里我们千万不能切太薄，大约在 0.2 厘米左右就差不多了。切太薄的话，那样很容易碎，不容易操作。如果把握好的话，我们也可以放在菜板上切。把所有的豆腐像视频中这样切成厚片，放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颗小一点的大白菜，我们首先把根部切掉一部分，然后我们再切成2到3公分左右的小段。这种菜我们这边叫快菜，不知道你们那边叫什么菜呢？全部切好以后放在准备好的大碗中，接着往碗中加入多一点的清水没过大白菜，然后再加入大半勺的食盐。因为白菜在生长的时候难免有一些虫卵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，充分的抓拌均匀，放在一旁浸泡10分钟左右。大约10分钟以后，我们把白菜清洗一下，清洗完第一遍之后，我们直接捞出来，再次放在干净的清水中淘洗2到3遍。有条件的我们也可以放在流动的清水下冲洗。经过这样清洗之后，我们吃着也更加的放心。清洗完以后放在准备好的竹筛里面控干水分备用。接下来我们简单的准备一些配菜，准备小块鸡心肉。首先把鸡心肉清洗干净，然后再切成小条。鸡心肉营养非常的丰富，就算是吃的最多也不会长肉。然后再切成稍微细一点的小丁。如果感觉不够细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刀稍微的剁几下，也不要剁太碎，稍微有一点颗粒感也是可以的。全部处理完之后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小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空碗，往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这里我们一定要朝同一个方向搅拌，这样才能够搅拌得更均匀一些。大约搅拌2分钟左右，搅拌成视频中这样的细腻状就差不多了。接着我们把准备好的鸡蛋液淋在豆腐里面，使豆腐和鸡蛋液完全的融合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几粒去皮的大蒜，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剁成稍微细一点的蒜末。全部切好以后放在准备好的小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小块去皮的老姜，首先把老姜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均匀的细丝，最后全部切成稍微细一点的姜末。全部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。喜欢吃辣椒的，我们再准备几个小米椒切成小圈，如果吃不了太辣的也可以不用放。全部切好和姜蒜末放在一起。然后我们准备一把清洗干净的香葱，首先把葱白切成稍微短一点的葱花。全部切好以后和姜蒜末放在一起。接着我们来调个碗汁，空碗中加入1大勺生抽，然后加入小半勺的红烧酱油，接着加入大半勺的食盐，然后加入小半勺的鸡精，接下来再加入少量的白糖，然后再加入小半碗的清水。提前调好料汁也是节省炒菜的时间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所有的调味料完全融合在一起。接着准备一口锅，往锅里面加入小半勺的菜籽油，然后把裹满鸡蛋液的豆腐放在锅中。我们要提前把豆腐煎制一下。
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使豆腐受液更均匀，同时还可以防止粘锅。大约煎至2分钟左右，把底部煎至定型之后，我们就翻过来煎另外一面。我们要把豆腐的2面都煎至金黄。煎豆腐的时候，我们全程开中小火慢慢的煎制，千万不能开大火，不然的话很容易烧糊。像视频中这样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使豆腐受液更均匀。煎至2面金黄，我们就把豆腐盛出来，放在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一个砂锅，往里面加入少量的菜籽油，然后下入剁好的鸡心肉。我们要提前把鸡心肉炒制一下，鸡心肉炒制的时间不需要太长，大约翻炒10秒左右，把鸡心肉炒至变色就可以了。接下来下入切好的葱姜蒜、小米椒，再次翻炒均匀，把葱姜蒜炒出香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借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与鼓励。接着把准备好的白菜全部倒在锅中，用筷子稍微的整理一下，使白菜更加的平整。接着我们就把煎好的豆腐放在上面，尽量的摆放整齐一些，这样做出来的成品会更加的漂亮。把所有的豆腐全部摆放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料汁也倒在锅中，开大火把锅里面的汤汁烧开，然后靠上锅盖，用小火慢慢的焖煮。这里我们煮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，因为白菜比较容易熟，大约在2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打开锅盖看一下，哇，好香啊！整个厨房都是豆腐和白菜的香味。接着把切好的小米椒和葱花也加在里面，一道营养又美味的白菜豆腐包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现在的天气越来越冷了，来上一锅这样的白菜豆腐包，真的是暖身暖心又暖胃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另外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家常菜制作视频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